我被陆昭也藏在外面养了5年，情谊最浓的时候，他没有换下沾血的戎装，就跟我抵死缠绵，又狠又凶。我为他怀过一孩子，后来我被他未过门的妻室逮住，扔入了江里。他逼我发誓再也不回长安，再也不出现在陆昭爷眼前。我全都应了。3年之后，我挽着夫人发髻，陪夫君赴一场凉州的接风晚宴。晚宴上，夫君把我带到那位位高权重、满身杀伐的人面前，笑着介绍：“陆将军，这位是我的内人。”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高位上坐着的男人，身上的戎装没换，修长的双腿交叠着，半个身子隐没在烛光照不亮的阴影下面，像一只蛰伏的兽，满身都是上位者的危险压迫。看见他的第一眼起，我浑身都在颤抖。我以为能躲一辈子，只是逃了3年而已，就在凉州一场宴会上又相逢了。陆昭野的目光也停留在我身上，墨色的瞳，晦暗深沉，死死地定在我身上，空气中也似搅动着血气。也只是看了一眼。陆昭野看到我的妇人装扮后，蹙了一下眉，不着痕迹地移开了目光，仿佛我给他当外室，被养在外面的5年时光并没有存在过。我暗自松了一口气。陆昭野无疑是这场接风宴上最尊贵的存在。夫君握住我冰凉的手，走到陆昭野的面前，温和含笑，短暂介绍起我的身份：“陆将军，这位是我的内人。”这是陆昭野第2次看我，墨色的瞳照不进光，分辨不出情绪，唯有手中握着的酒樽晃了一下，凉州特有的葡萄酿飞溅出几滴，落在他青筋微凸的手背上，又被他漫不经心擦去。我一刻也待不住，捂着胸口，转头对夫君说：“太闷了，有点不舒服，想出去透透气。”他对陆昭野歉然地笑了笑：“陆将军抱歉，拙精胆小，不适合这样的场合，我陪他先出去了。”陆昭野长腿舒展，恰好挡住我的去路。他半抬起眼睑，嗓音低沉：“不给我敬杯酒吗？”整个接风宴，陆昭野都没怎么开过枪，唯独拦住我，说了这句话。宴会上静了静，很多道视线朝我们这边看来。我心跳得很快，指尖在颤抖，不敢去看夫君脸上的表情。飞快端起酒樽，脸上拿捏出陌生又惶恐的神色，向他敬酒。妾身见过陆将军。头顶那道视线徘徊不去。良久，他俯身靠近，熟悉又浓烈的气氛像一张大网罩下，我停滞住了呼吸。贴近的时候，他才开口，烫灼的呼吸拂过我后脖颈最敏感脆弱的地方，激起一阵战栗。他咬着齿间，每一个字都像酒水一样流转：“夫人，好久不见。”说完这句话，不给我反应的时间，他点到为止地抽身离开。修长的指节从我手中接过那杯酒。他常年上战场，握剑拉弓，掌心和虎口都长着薄茧，粗糙的触感很容易在肌肤上烫出火焰。无数个夜，情潮翻涌，也不知是有意还是无意。他接过酒的同时，指腹蹭过我的手背，粗粝的感觉像是电流涌过。我把脸垂得更低，舌尖尝到了一点失控咬出的穴味。也许是两人太契合，也许是那5年的时间太荒唐放纵，那些记都不愿记起的往事争先恐后涌入我脑海。是了，我的身份不光彩，是教坊司里颇有名气的花魁，一张融合着清秀与妩媚的脸，再有一手弹得极好的琵琶，让我在挂牌接客那晚就卖出了天价。陆昭野坐在2楼厢房里，身边都是上京城中纨绔的王孙公子。他没有拍下我的意思，直到我安静地低着头弹琵琶，弹错了一个音，咬了一下嘴唇。因为这个不起眼的小动作，他豪掷千金买下我，安置在一处少有人知的别院里，养了5年。他大概算是个不错的金主恩客。我想要的从来没有亏待过我。1年4季的绫罗锦衣堆满了衣柜，我想要的金钗玉镯，只要多看一眼，第2日准会出现在梳妆台上。唯一我吃过的苦，就是伺候他。无论是国公府小侯爷，还是沙场陆将军的身份，都注定了他身边永远不缺女人。同时，陆昭也从不是个清心寡欲的主。5年最荒唐的时候，他从军营练武场下来，沾着血和汗，身上的甲胄没脱，
就把我抱在膝上。冰冷的甲胄压在肌肤上，明天起来满身都是泛青的痕迹。陆朝野的唇齿滚烫，唇下刚冒出的胡茬碾磨过，粗粝的痒。他向来是个不委屈自己的人，想要变得到，不分地点场合。我作为他娇养的外室，很能清楚摆正自己的身份，每次象征性的反抗2下，就很乖的顺从。陆朝野很吃我从教坊私学来的这一套，直到他成婚娶妻前，他也没有养过别人。所以再次看见他穿着一身戎装，正襟危坐的样子，我心口变得慌乱起来，后背和掌心都渗出了一层薄汗。夫君看出我的异样，贴心挡在我前面，隔绝住了陆朝野的目光。他不清楚我和陆朝野之间的过往，却能察觉到我的恐惧不安。捉经冒犯将军的地方，还请将军海涵。冒犯谈不上。他失笑，眸光变得深暗莫测，只觉得你的妻室像我认识的一位故人。夫君跟着轻笑，能和将军认识的故人相似，也是内子的福气。陆朝野也跟着弯了弯唇角，眼神锐的似刀尖，戳在我喉咙间。可惜那位故人是我恨之入骨，日夜不敢忘之人。因为宴会上不悦的小插曲，我和夫君早早离开了宴席。夫君只是凉州出名的郎中先生，这样的宴会他到不到场并无所谓。我暗自庆幸，松了一口气。3年过去，陆朝野哪怕恨我，也该娶妻有了家室，兴许连子嗣都有了。我和陆朝野那点陈年爱恨，也该被时光消磨尽了。夫君去马厩牵马，我留在廊檐下面等他。回廊下面种了一大片蔷薇，花影摇晃，像是一面墙挡在了外面的视野。一股浓重的酒味袭来，紧接着是甲胄铁衣碰撞的冷声。我没来得及回头，就被来人轻易扣住手腕，抵在了冰冷的墙上。他的掌心温度烫在我手腕间，一切发生的太过突然。我没想到那么高傲的一个人会丢下满宴宾客追出来，更没想到他会这么胆大，在这种地方不在乎我以为人妻的身份，将我抵在怀里。林堂，你还记得你躲了我多久？我试着动了一下，他捏得更紧，泛白的骨节恨不能将我手腕捏碎。我嘴唇颤动，却没有发出声音。所有的感官只剩下手腕间的痛，还有他身上滚烫的体温。他轻笑，眼底一片凝固的漆黑冰冷。不记得了。我替你说，3年6个月03天，你可真是好本事。2个人贴得那样近。他低笑时，胸膛的震荡都传来过来。陆将军，你喝醉了，还请你自重。我深深吸气，话没有说完，耳边传来尖锐的刺痛。他咬着我的耳垂，齿尖那样用力，似乎要让我长记性，又似乎厌恶我要说完的话。我想耳尖应该是被他咬破了。他没有松开，含糊低沉的开口，嗓音分外沙哑。林堂，天下女子的心，有谁比你更狠？我心狠吗？和他相比，又算得了什么？3年，如果不是他的纵容，不是他的授意，他未过门的妻子怎么会找来处理掉我这个怀着身孕、认不清自己身份的麻烦？我突然红透了眼睛，开始剧烈挣扎起来。恍惚间，像是咽下了满嘴的碎瓷片，满心冰凉，扎穿了5脏6腑一样疼。陆朝野腾出一只手，按住我的下巴，手指从我脸上拂过，到了2道贯穿整张脸，只留下淡淡痕迹的疤痕处停下。他冷冷盯着我脸上的伤疤，光是毁了容貌，想让我认不出来还不够，你应该毁掉整张脸才行。我浑身都在发抖，用尽力气，偏头躲开了他指尖的触碰。脸上的伤疤3年间已经愈合了，但在陆朝野的触碰下，他们像是再次被撕开，血淋淋的痛着。陆朝野，3年了，放过我好不好？你给我的那些东西，我一样也没带走，就连……我猛然停住，手掌按在自己早已平坦的小腹上。沉入江水那天，天色阴沉的像是翻倒的墨汁，江水翻涌，冰冷刺骨。我被狼狈地扔进去，江水钻入我口鼻，呛得我脸色惨白，不能呼吸。我不死心叫着陆朝野的名字，他的未婚妻用簪子在我脸上划开2道长长的血痕，妄想用孩子登堂入室。你这样算计的外室女，我见多了。如果不是他授意让我过来，我怎会找到这里？
他说腻味了，让我帮他把你打发掉，大人孩子一个都不留。好不容易才忘记的噩梦，陆昭也找来了，那场噩梦又苏醒了。陆昭也垂眸看着我的小腹，神色晦暗不定。我站立着，好不容易才忍着喉咙里的哭腔。陆昭也，我已经成婚了，方才你见过的那位姓严的郎中就是我的夫君。他很好，待我很温柔，也不在乎我的过去。陆昭也的目光瞬间沉了下去，他五指嵌入我发丝里，按着吻了下来，捏住我的下巴，撬开我的唇齿，轻车熟路将我击得溃不成军。血味混着葡萄酿的酒味在两个人的唇间弥漫，满身血液涌上头顶。我疯了一样的挣扎推打，也没能让他松开手。许久，他满不在乎擦了擦嘴唇边的血迹，伸手弄乱我头顶妇人的发髻。被我咬破的舌根含糊冰冷地吐出两个字：难看。我红着双眼，用衣袖用力一遍遍擦着被他吻过的嘴唇，最后掉着眼泪整理乱了的发髻。陆昭也，我们没关系了，发髻难不难看也与你无关。我实在不会说太伤人的话，哪怕气恨到了极致。教坊司里，我们这些女子只被教会了曲意逢迎，如何讨好留住恩客。那5年，我也是凭着教坊司学出的一身本事，床上床下乖巧粘人的留住了他。陆昭也很宠我，一有时间就来别院陪我。他话不多，眉目深邃，看我的时候会有几分情深，让我误以为他的真心。每逢这个时候，裙裾会像开到极艳的花从他粗粝的指尖滑落。陆昭也和我待的最多的就是在床榻上，以至于周围的街坊邻里偶尔撞见，都以为陆昭也是我的夫君。其实不是，我只是见不得光的拥有了他5年。最傻的时候，我想过怀上他的孩子，能要个名分陪在他的身边，哪怕是个妾室，只要能看到他就好。后来宋宁又顶着他未过门妻室的身份出现，带着一堆人将我披头散发从别院扯出来，塞进马车带到江边。我才明白，我和陆昭也之间的那道天堑。百年簪缨位列3公的陆家，永远不会让一个教坊司出身的女子进门，哪怕她怀着孩子。陆昭也挑了下眉头，讥讽道：连骂人都不会，灵堂你是怎么敢背着我跟人私奔，最后被抓住跳江的？他一拳砸在我旁边的墙上，垂下的结语没挡住眼底的暗红。你消失了3年，我找了你3年，天下19州，我一州一州的寻你，到了靠近边陲的凉州，才知道你没死。我怔了怔，眼底酸疼的厉害，却笑了起来。原来他未过门的宋家小姐是这么告诉他，是我跟人私奔，最后被发现跳了江。哑巴了，以前在榻上不是叫得挺欢，现在见到我连话都不会说了。他粗粝的虎口捏住我的下巴，那双狭长的丹凤眼在月色下泛着疏冷嘲讽的光泽。那个姓严的郎中，就是3年前你私奔的对象？灵堂，你眼睛呢？他能满足你什么？在床榻上他比我凶，还是能给你买昂贵的绫罗绸缎、胭脂水粉？陆昭也手指蹭着我的下巴，他恨得眼睛发红，还是没有松开手。你跑了3年，我可以不计较，只要你乖一点，跟我回长安。陆昭也贴近我耳边，低沉的嗓音凝着对我的恨意，颤抖的尾音还是透出他的期许。长安这2个字像是陈年长在肉里的钉子，又被触动，痛了起来。我脸上血色退得一干二净。被宋宁佑带到江边后，他命人一遍遍把我按入冰冷的江水里。我稍有力气爬上来，又被他精致的绣鞋踩住，食指传来剧痛，我脱力又摔回江里。他勾唇笑着，居高临下欣赏我的狼狈，等我还剩下一口气，宋宁佑才命人将我拖了上来。我浑身湿透，仿佛被剥光了衣裳，扔在所有人面前，发丝一缕缕全部粘在苍白的脸上，我蜷缩成一团，呛咳出肚子里浑浊的水。让我高抬贵手，饶你一命也不是不行。宋宁佑朝我施舍的轻笑，相府嫡女的身份，或是陆昭也未婚妻的名头，都让他有恃无恐。但你必须发誓，再也不回长安，再也不能出现在陆昭也面前。我捂着坠痛的肚子，明白陆昭也再也不会出现后，向他发了誓。从那之后的3年，长安
陆昭也都成了我生命中的禁忌，一道不能触碰溃烂的伤疤。陆将军还想我当你的外室？我和他的影子叠在一起，那样亲密无间，可我们彼此相望的眼神都带着恨意。陆将军不在乎我嫁过人，也能不在乎我已经为他生儿育女？陆昭也瞳孔骤然紧缩，他捏住我下巴的手落在我脖颈上，终究他的手还是没有用力，自嘲地笑出声。林堂，我是失心疯了，找你这个教坊司出来的继子，找了3年，还不死心，想和你回到从前。他嫌恶地松开手，眼神中对我唯一的一丝情意也荡然无存。滚！我踉跄地走出游廊之后，没有找到夫君严伯。小厮告诉我，突然有病人找他，他先离开了，雇好了马车送我回去。坐上马车，回首时，一道沉默修长的黑影立在府邸门口，他的视线烫灼，充满了侵略意味。我慌忙放下帘子，催促车夫快点驾马送我回去。一路上，马车摇摇晃晃，我又做了一梦，梦里是长安酒楼中的一场宴会，我跟在陆昭也的身边赴宴，他那些纨绔子弟的朋友都知道我是他养的外室新欢。宴会摇曳的灯影里，他让我弹琵琶助兴，我听话的低头拨弄琴弦。陆昭也喝了酒，神色微醺，那双素来寒沉的眸多了几分迷离，似在看我，又似透过我在看别人。有人议论起来，他低头弹琴的样子像沈兰，难怪昭也会大费周章，砸那么多钱从教坊司带个女人走。沈兰这个名字我也听过，名动长安的才女，被帝王相中，入了皇宫，现在已经是帝王身边的宠妃，彻底与陆昭也无缘。我一时走神，琵琶弦割伤了手，一滴血珠涌了出来，下意识咬了下嘴唇，无措地看向陆昭也的位置。因为我这个动作，厢房里面进了声，良久后才有人说话。真像，连小动作都一模一样，不会是特意学的吧？专门为了拴住陆家小侯爷？但赝品就是赝品，满身勾人的狐妹子味儿，哪能跟沈兰仙姿玉骨相比？这一次陆昭也没有出面为我解围。听到沈兰的名字，他走神了，修长的手指握着酒樽，悬在半空，神色阑珊。那一刻，我的心被恐惧攥紧，害怕陆昭也腻了，把我送给别人。互相交换宠妾美人，是这些贵族子弟经常会玩的游戏。我仰着头，求救地望着陆昭也，触及我的目光后，他懒散招了招手，让我回到他的身边。我没有走回陆昭也的面前，最害怕的事还是发生了。厢房里其他人推出个穿着纱裙、露出大片肌肤的美人，指着我向陆昭也道：“陆将军，咱们换着玩玩。”旁人都在起哄，女人如衣服，兄弟才是手足。昭也养的这个外室是从教坊司出来的，床榻上放得最开了。没看见昭也现在晚上喝酒都不出来，身上时常一股女人香味。陆昭也摇晃着手中酒樽，不拒绝也不答应，凝黑色的睫毛抬起，朝那个女人扫了一眼。陆将军不说话，不会对一个教坊司的继子动真心了吧？我的心高高悬了起来，抱着琵琶站在厢房中央，眼底湿漉漉望着陆昭也，指尖湿了血色。那个美人胆大的扭着腰肢，水蛇一样坐上陆昭也修长紧绷的双腿。她嫣红的唇凑近他喉结时，陆昭也疏冷开口，没有一点动情的迹象。不想死，滚下去。久经沙场，冷淡无情的一眼，就让美人吓掉了魂。慌不择路，从陆昭也身上滚落，跌倒在柔软的地毯上。他掀了掀眼皮，看向刚才提议换着玩的男人：“你想碰他？”那人战战兢兢说不出话。陆昭也笑了，什么货色也敢拿来换他？一声惨叫响彻厢房。陆昭也甩了甩短刃上的血，一只手掉在地毯上，是他方才指我的那一只。我走下酒楼楼梯的时候，裙裾下的2条腿还在发抖。陆昭也轻哼了一声，没出息，见了点血就怕成这样。他这么说，拦腰把我抱起，上了马车。那一天是乞巧节，街上到处都是花灯，女郎结伴出游，向心仪的郎君送上亲手做的香囊。我盯着车窗外的花灯，陆昭也望着我，忽然他转过我的脸，吻了下来。
手指熟稔地勾开我的腰带，拨动琴弦一样，很容易引得我轻颤。他舌尖残留的酒味是甜的，我也被染得微醺。双手环住他的脖颈，回吻着他。马车何时停下也不知道。那时候，我想我对陆昭也是有一点期许，想成为他的妾，留在他的府邸里，只要他分出时间能来看一看我就足够了。这点小小的希冀也被毁得粉碎。没过多久，我开始干呕，发现自己怀了身孕，应该就是马车上的那次。陆昭也5年来都很注意，不给我怀上身孕的机会。只有那次，他喝醉了，失了控。而我是陆昭阳养在外面的外室，这个孩子生下来也和我一样，是见不得光的私生子。晚上又一次纠缠后，我倚靠在陆昭也的怀里，小心翼翼问他：“你喜不喜欢孩子？”期待又不安的心，在他漫长的沉默后变得凉透。陆昭也摸了摸我缠在他身上的长发，开口：“林堂，我要娶妻成婚了。婚事是家中定下的，我不能拒绝。”察觉到我的僵硬，他补了一句：“我这个年纪也该成家了，身边需要一个能操持的正妻。”我想问我呢？其实这个问题根本不需要问。他没有娶妻前，绝不能先有妾室，更不能有庶出子嗣。这个孩子刚出现就该消失了。我想了一夜，没有告诉陆昭也这个孩子的存在。天亮之后，自己独自一人去了医馆，买了一副堕胎药。回去的路上，我见到了他即将迎娶的相府嫡女。他坐在马车上，拦住了陆昭也的去路。宋宁佑笑得金娇，满身是高门世家培养出的端庄高傲。陆小侯爷，我知道你在外面养了个外室，但若是你愿意收心，同我好好成婚，我也可以让他进府做个妾室。陆昭也蹙了蹙眉，不耐烦的样子。他不做妾。宋宁佑怔了一瞬，脸色沉下。不做妾？小侯爷是想让他当平妻？他掩着帕子道：“他出身教坊司，要想当平妻，就算我同意，两家人也不会答应。陆昭也起码从他身边绕过，也不是平妻，他的去处我自会处理。”宋宁又笑了起来：“小侯爷是不打算给他名分，安置他进府？也是了，一个教坊司出来的女子，玩玩也就罢了，她也不过是3分孝4当今的沈妃娘娘。”提到沈兰，陆昭也不经波澜的脸上终于有了变化。他朝宋宁又眯了眯眼眸，不客气道：“还想我娶你，管好你这张嘴。”回到别院，我煮好了堕胎药，浓郁刺鼻的药味，氤氲的红了眼睛。端起来送到唇边时，肚子似乎有了动静，里面的小人也感应到我要舍弃他，不安地动了动。那一碗药汤，我又放回了桌上。等汤药凉透了，我也没有再碰一下。我执拗地等着陆昭也回来，哪怕他不要我，不要这个孩子，我也要听他亲口说。可是我没等到他，先等来了宋宁佑。还在等他，他不会来了。他带着宋家的护卫，将别院围得水泄不通。陆昭也养了你5年，现在腻了，他狠不下心，就交给我来处理。宋宁佑注意到我手里做到一半的虎头鞋，还有桌上的小肚兜，目光阴冷地盯着我肚子。你有了孽种，一个教坊司出来的继子，也敢妄想母凭子贵，嫁入侯府吗？他拿出一卷画像丢在我面前，画卷散开，露出女子清美脱俗的脸。陆昭也留你在身边，不过是因为你有3分像他，这3分相似就足以让我恶心了。宋宁又让嬷嬷抢过我的手里的虎头鞋，用剪刀剪得粉碎。篮筐里的小肚兜也被他扔在脚下，踩脏了。他让人一路拖拽，把我带到了江边，让我发誓永远不回长安，不回陆昭也的身边。我为了活命，全都应下了。但宋宁佑还是没有放过我，在我发完誓后，将我扔进了江水里。陆昭也大概永远也不会知道江水有多冷，有多深。江水呛入我5脏6腑有多痛，像是无数根针不停地扎。宋宁佑绣鞋踩着我的手指上，要把我骨头都碾碎了。他厌恶我这张脸，用金簪狠狠划掉，血水从我眼帘前滴落。一切真的好痛好痛，痛的我在这场梦里都流出了眼泪。我在江水中不知道浮浮沉沉多久，被人发现送到了严伯的医馆。3年时间，他才治好我脸上的伤。第3年的时候，他问我
风儿很喜欢你，能不能委屈你照顾风儿，当他的娘亲？我对严伯的救命之恩无以为报，只是想了片刻，我便答应了下来。他的发妻病逝，留下他和一个孩子，而我缺个容身之所。我和严伯并没有办婚宴，从那天之后，我玩起了妇人发髻。我从马车惊醒，擦了擦眼角残留的泪痕，回到了医馆。严伯很早就回来了，他沉默地盯着我的嘴唇，忽然起身，拿出干净的帕子，为我擦了擦唇角。我僵在原地。3年时间，我和严伯只是朋友，他是我的恩人，我和他并无太过亲密的接触。今晚是第一次。严伯收回手，声音很轻，唇上的胭脂弄花了。我面上冰凉又滚烫，那是陆昭也留下的杰作。严伯，我不能留在凉州了。这3年，我时常从噩梦中惊醒，梦到又被宋宁佑推进了冰冷的江水里。你躲的人是他，对吗？严伯握紧了手中的帕子，如今也没什么可隐瞒。我点了点头，等我安定下来之后，再来接满满离开。夜深人静后，我收拾好行囊，握着夜晚通关的令牌，准备要走。一大一小2个身影拦在我面前。风儿问我，林姨，是当年弄伤你脸的坏人找来了吗？我一时不知怎么解释我和陆昭也的过去，摇了摇头，又点了点头。脸上的伤不是他亲手划开的，但也与他有关。满满抱住我的腿，不许我离开。娘亲，你要去哪？我握着他的小手，把他送到严伯面前。辛苦你照看满满和风儿，等过段时间他离开，我还会回来。驾着马车来到了凉州的城门前，我递上了令牌，心中焦急。守门的官兵看过令牌后，却没有立刻打开城门。我察觉不对，催促车夫掉头离开，已经晚了。陆昭也踏碎夜色，长靴不紧不慢地靠近，一只手按住了马车的门框，幽邃强势的目光定在我脸上。这么晚出城，打算去哪？他恨恨地碾磨出笑意，为了躲我，连夫君和孩子都能舍弃了。你的心还是一如既往的狠。我垂头，说不出一句话。目光落在他腰间的香囊上，香囊的花纹无比熟悉，被人用了太多年，香囊看上去有些用旧了，花纹经过太多次触摸，已经磨坏了针脚。一瞬间，呼吸停住了，像是一记大锤，重重地敲在心口。那是我为孩子缝制的肚兜上的图案。他也在乎过那个孩子，也曾在乎过我吗？指尖捏着我的下巴，逼我对上他那双深浅难辨、恨海翻涌的眸子。哑巴了？你对他时不是笑得烂漫，也能温声软语吗？每每想到，他的胸膛都似有利刃在绞，嗓子到舌尖都是苦味。我挣扎躲开他的手，嗓音哑得厉害。陆昭也，我不是你的外室了。3年前，我们已经两清，我已经嫁人，脸也毁了。我麻木望着他，轻轻扯笑。陆将军能否高抬贵手？不能。陆昭也冷厉截断我的话，毫无商量的余地。他仿若听到了天大的笑话，笑够了，眸光像是烧红的烙铁，烫烙在我身上。两清？谁与你两清了？灵堂，你听清楚，你欠我的这辈子都还不清。他愈力的长身逼近，我踉跄往后退，退到马车旁，车辕抵着我的后腰，尖锐的棱角撞得生疼，滚烫的呼吸落在我鼻息间。可他说出的每一个字都冷得锥心刺骨。这辈子还不清，下辈子、下下辈子，你依旧得还我。从我买下你的那一刻起，你就只能是我的。后背的痛和心头的痛连成一片，我唇角颤抖，嗓音亦是溃不成军，带着哭腔。陆昭也，我到底还欠你什么？你养我当外室5年，我也用了最好的年华陪你，本就是银货两讫的买卖。他目恋我与沈妃相似的脸，当作替身，我也需要寻个金主，从红尘中脱身。在你灵堂眼里，我们5年只是买卖？他嗓音愠怒到极致，恨不能蚀骨焚心后透出脆弱的颤抖。从头到尾都是他的一厢情愿，多可笑啊！他粗粝的指尖用力揉搓过我的唇边，我动了动唇角，听他冰冷恨声道：不许说话，不要再说任何一句我不想听的话，别让我把你这2片唇肉撕下来。灵堂，你不是问我，
你还欠我什么？他吸气，红透的眼眶狰狞得像头怒兽。一个孩子，我们曾有过一个孩子，对不对？你居然带着他跟别人私奔，还为了那个姘头跳下江。他感觉胸膛里有一把火，要把他煎熬烧透了。为了一个背叛过他的女人，他不死心，翻遍19州，疯魔一样坚信他没死，找了他3年。找到他，他却像是没事人，与他从不相识，躲在另外一个男人身后，口口声声喊他夫君。只要听到那2个字，他的心肝便被刺穿，挂在火舌上炙烤。他无数次想让这个逃跑的女人付出代价。他的脖子是那样纤弱，乖的时候送到他的唇下，仍由他一遍遍摩挲亲吻，在瓷白的脖颈上吮出印记。不乖的时候，便如眼下，与他较劲，梗着脖子说出他一个字也不想听的话。陆昭野，既然你觉得我负了你，对不起你，你杀了我吧。只要他指尖用力，就能轻易拧断他的脖颈，让他再也说不出刺激他的话，让他再也逃不走，跟那个野男人双宿双飞，躲了他这么多年。可他被这个女人蛊惑得太深了，3年多的日日夜夜，无数个夜里梦到他，想好找到他后会如何折磨他。但他只要掉下2滴眼泪，他就发现自己输得彻底，像个愚蠢的懦夫。不杀你。他嗓音冰冷，眸光黑得浓稠如血，是那个奸夫引诱你的，对不对？他到底哪里好？我把他抓过来，有的是办法审问。他撤回压迫，月光落在他身上，也蒸腾起冰晶般的肃杀寒意。我心头一颤，慌忙抓着陆昭野冰冷的护腕。我没有私奔，我与严伯也不是夫妻，他是无辜的。陆昭野扶住我，唇间轻笑，衬得眉眼间一片是血的妖冶。灵堂，你当我是3岁孩童？这么容易被你骗了？你说这些还不是为他求情，舍不得我伤了你的奸夫？你看着，我把他带过来，看他是命重要，还是你重要？一阵马蹄声又回荡起来，严伯带着2个孩子追了过来，蛮蛮蹬着2个小腿，从马背上跳下，跑到我身边。娘亲，他就是那个弄伤你脸、欺负你的坏人。我害怕陆昭也看出异样，慌忙把蛮蛮藏到身后。不是，娘亲与这个叔叔只是说了2句话。陆昭也目光在蛮蛮身上停了停，又看向我身后赶来的严伯，还有马背上的小峰。他眼底阴鸷，却笑了出声：好啊，一家子都来了，真够热闹。林堂，你真是好样的。小峰看了他一眼，就觉得面前这个男人威仪又可怕，满身都是杀意。他犹豫了一下，没敢跑到林姨的身边。他感觉到父亲的僵硬，心中有种不好的预感，林姨要离开了，被这个可怕的男人抢回去了。小峰小声问父亲：爹爹不去跟他抢林姨吗？他的父亲嗓音又轻又哑：我有什么资格，有什么立场？他一直只把我当成恩人，哪怕我求他照顾你，他也没有答应与我成亲。他的心里一直有那男人的位置，无论爱他还是恨他，都塞得满满当当，旁人再也插不进分毫。陆昭也忽然顿住，他从严伯父子2个人身上收回视线，方才被嫉妒恨意冲昏了头，现在冷静下来，才察觉不对。我与他分开不过3年，哪有风儿这么大的孩子？蛮蛮冲上去，用小手捏着拳头往陆昭野身上招呼，小乳牙也咬住陆昭野的手。陆昭野落下眼睑，看了一眼为他娘亲出头的小东西，他明明不喜欢孩子，却鬼使神差伸手，长臂一展，将小娃娃抱入怀里，仔细认真端详2眼后，他气笑了，望向我：林堂，你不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你跟你夫君生的孩子与我这般相像？蛮蛮被他抱着，被他冷着的面容吓坏，又不喜欢他身上坚硬的戎装，小嘴一撇，哭了起来。我心疼地朝陆昭野伸出手：你把孩子还给我。陆昭野一手抱着孩子，一手把我搂入怀中，想要孩子也行，跟我回长安，带我查清楚他到底是谁的骨血。当年种种，他不查清楚，似一根刺扎在他血肉里，日夜不得安宁。我被陆昭野安置在别院中，3年前被宋宁又拖拽，颜面全无地带离的地方，兜兜转转一圈后，又重新踏入。里面的一草一木，哪怕是桌椅摆件的位置都没有变过，上面也没有落灰，一看便知时常有人来这打扫。
晚上满满睡熟后，陆昭也才过来，将我打横抱起，带到了那个时常与他亲密纠缠的卧房。床榻下面还放着避火图，画册打开着，上面男女纠缠的图案一下子撞入眼中。我红了脸，慌忙移开眼睛。他待在房间里这么久不一声不吭等孩子睡着，竟然是在看这个。我被陆昭也抱在怀里，他宽大的身形结结实实将我笼罩住，肌肤呼吸无一不是滚烫，看我的眼神更是灼人。握着我的指尖落在他的胸膛上，又一路往下。陆昭也，我用力抽手，呼吸颤了颤，你应该也娶妻生子了吧？我不能当你外室。陆昭也捏紧我的手指，冷笑轻哼，你告诉我怎么娶妻生子？你突然就跟野男人私奔了，还跳下了江水。林堂，你明显是想让我一辈子都不得安身。他拽开衣襟，强硬地拉住我的手，按在他胸膛上面。那一道疤痕贯穿了他整个胸口，崎岖不平。看到了吗？摸到了吗？你跳江之后，我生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下了江水，我找了你一次又一次，这就是在江底划开的伤口。我为你豁出去一条命过，你那小白脸的夫君能做到吗？喉咙被堵住，我说不出话，只能被他按着，颤抖地触摸着他那条伤疤。他没有让任何人处理掉我。这一场误会，误会了3年，差一点一辈子都会相互憎恨下去。陆昭也，我没有跟人私奔，我也没有跳江。那一晚，我终于有机会向他说清楚3年前发生在这的事情。没有过多久，坊间就传出宋家和陆家两家断了亲事，婚书也各自还回去了。宋家小姐本来等了陆昭也3年，3年期间，陆家也来商量过退婚，宋幼宁都又哭又闹，非她不嫁。但这一次是陆昭也亲自登门，强硬地退了婚事。没过多久，听说陆家要娶妻，热热闹闹筹办婚事，大红绸缎和灯笼一筐筐地往里面送。而宋家小姐宋幼宁在贵女宴上赛马，一不留神摔断了2条腿，因为摔得太重，还毁掉了容貌。从那之后，成了宋家的废人。成亲那天，我抱着满满一起坐在花轿里面，她也穿着一色红色的襦裙，娇憨可爱。娘亲，我们要去哪？嫁给爹爹。满满3年都没有过父亲，她一直很羡慕严峰。听说我要嫁给他的爹爹，她高兴起来，软软糯糯地问，以后满满也有爹爹了？娘亲和爹爹再也不会分开了。我亲了亲她粉嫩的小脸，点了点头。下轿的时候，我还有些紧张，生怕侯府的人会瞧不上我和满满。谁知接轿的不止陆昭也一人，轿帘掀开，对上陆昭也和婆母丹阳郡主。他朝我看了2眼，是个美人，和沈贵妃一样，都是难得的绝世佳人。难怪我儿栽了8年在你身上。说完，他从我怀里抱走了满满。满满突然被人抱走，刚想哭，婆母立马安慰：不哭不哭，祖母带你去看金银首饰，好几箱呢，都是为你准备的，还有甜酿、琥珀糖、奶酪酥。满满想吃什么，祖母都让人给你做。女儿一听，立马不哭了。陆昭也黑了黑脸，把我从花轿里抱了出来，一路抱去拜堂成亲。新婚之夜，她俊美的容颜泛着微醺的绯色，眼底的冷意都被融化成为春潮。挑开盖头后，她痴痴地盯着我看。我笑着摸了摸脸，不像了，容貌被毁了后，哪怕被修复好，也与沈贵妃那么相似了。陆昭也怔了一下，酒意褪去。他坐下，搂着我的肩，抱入怀里，谁要你跟她相似？我不过恰好喜欢的都是这类女子罢了，我从没有把你当成过谁的替身，要你笑似谁？我说的话你不信，宋幼宁湖州的话，你怎么记在心上那么久？他好笑地吻了吻我的脸，怜惜极了，非要比的话，在我看来，你比沈妃好看，在我这是顶顶好的。宋幼宁说过伤人的话实在太多了，像刀子一样刻下，让我想忘记也很难。我出身教坊司，做了侯夫人，婆母她会不会？我还记得宋幼宁问她如何处置我时，她连一个妾位也没答应给我。乱想什么？陆昭也生气地在我唇上咬了咬。我娘早知你的存在，与宋家订婚后，我便告诉她要娶你，不为平妻，不为妾，只为妻。
不过那时候我挨了骂，还上了家法，看我浑浑噩噩找了你3年，我娘才心软应下。所以我们错过3年，并非全是坏处。他后来在说什么，我都听不见了，只知道他将一颗滚烫滚烫的心捧给我。一层一叠的纱帐落下，床铃摇晃，错别3年的身体还是一如既往的契合接纳。晚妆明积雪，教君自一帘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